天狂风大作，然后要下雨了，然后我们去蒙古包里面躲。Always hungry. We need the energy to feel our energy. 去吗？来玩。好，刚刚我点个奶牛。我们现在来的是呼伦贝尔的海拉尔，真正大草原上的牛羊肉，在北京吃的肯定都不一定是那正宗的，只有在这儿才是正宗。我特别喜欢吃奶制品，之前我在乌兰察布的时候，我也是买了好多奶皮，我还给于小农带了，于小农说不想吃，他让我给他寄，我买完之后专门给他冷冻，然后给他寄过去那些奶制品。好，刚刚我点了奶牛。Are you serious？ 点了奶小口，想尝一下。现在已经9点了，还没有吃上饭，好饿呀！冷炸。最近要减肥，所以我就蹭了一点这个冷面，让我们尝一下。酱有嚼劲儿，不过我还是比较喜欢吃北京的那个三全冷面，因为比较甜，我喜欢这种甜酸的。冷面应该是我小时候来北京吃的第一顿食物。小时候来北京考学的时候，在我们学校旁边有很多延吉菜，这酸菜里面有那个肉味儿，很好吃。我觉得吃肉再加酸菜简直绝配。我的奶嚼口来了，然后咱们等会儿再吃，先吃起来。好好吃，哇，奶味好浓，果然还得在内蒙这个地区才能吃到好吃的奶制品。这个是羊肉，现烤羊肉。我已经沉浸在吃那个心管的肉里面了，真的好好吃，很脆而且很嫩，太棒了。感觉已经吃的放空了。我说我感觉你吃的已经放空了。让我来尝尝他们家的特色烤羊肉。吃完今天这一顿儿，身上都是羊肉味儿啊。有点烫，但很好脱骨，直接这样吃吧。说实话，有点多，真的有点多，这么大一份啊！怪不得说让我们不要点蔬菜，原来这么大一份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演出完了，算是半个下班，因为吃完之后我们还要继续回大草原上去对明天的东西。然后我们来到了一家司机师傅给我们推荐的餐厅，呼伦贝尔很有名的一家就是涮肉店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羊菲力高腊肉带沙葱的羊肉，它里面有很特别的就是板蓝根，还有这个紫苏叶，这个是他们这儿的一个野生蓝莓汁儿，还点了羊肚菌的汤。我都不知道为什么还没有开，这里有火吗？是不是没有火呀？然后看一下什么火，没给我点火，去嘛，算了，来，你泡不了，我放有点烫。哎呀，你看穿越就不一样啊，试一下唱歌，太好吃了。